张总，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就是哎，我是那个80车主，我现在车已经930公里了，就是今天，嗯，今天发现点火异响啊，有视频吗？我已经发在后台我了。看一下啊。你在后面出现的这两下哒哒哒哒哒是什么嗯，声音？对对对，就这两个。它又不连贯。你是那个几月份的车子啊？我是6月2号提的车，机油泵换了吗？换过了已经。换之前有这个声音吗？我是5月份就到车了，5月底就到车了，他一直暂停没给我交付。然后相当于在就是换了以后再交付的。对，就是热了就没有这个声音了。热了也有。我今天冷启动的时候发现这个问题，我还去骑了一圈之后，它热了之后，然后我再启动，它还是有这种声音。就是只有启动的时候有这个声音。对，而且就是启动的前面这两下，但是它呃，骑起来我没有问题。初步判断我不能100%肯定，但是听上去是有这种可能性的，就是刚启动的那一下，油压没有冲到液压张紧器里面去，就张紧器这个时候是松的。当然，我们液压张紧器本来没有油压的时候，它就是松的，这个是正常的。它相当于没有把那个液压张紧器及时给冲开，这个时候小链条时归链它是松的，然后产生了这哒哒哒哒这种声音。是什么问题导致的？一个是可能是机油泵的压力不及时，就是没有把压力给打上去；另外一种是张紧器可能密封性有问题，有泄压的这种可能。晚点，因为这个问题我们也没有遇到过。晚点我把这个现在就可以把这个发给那个项目负责人看一下。如果需要，明天我们派工程师到现场去，因为这个是很好测，我们带上配件和工具，应该现场就能解决。嗯，可以可以。哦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820是不是之前说要换一个那个什么油管？油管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之前有发现，就是那个油冷的那个油管，有发现我们的那个里面的内管倒角太锐了，把那个油管有刮伤的风险。就是你这个不是很急，你空了去换就行。哦，我今天那个我让那个师傅已经你在工厂保养的时候去给我下了。换也可以，只要它没有出现漏油的情况，你保养的时候去换即可。哦，那我这个问题现在是不影响我这个日常骑行的？你反正我看明天我们同事不是有可能要到你那里去的吗？一起就把你换了嘛。好，可以。好，好，谢谢。记下这个问题哈。好，好，谢谢。拜拜。